下一站安康院区。更新安康院区 Cardinal Tian Hospital 安康 Branch 更新安康里区更新安康院区。这一站是更新安康院区。那安康院区附近有五重溪、苗博博蝴蝶生态园区。那本列车是开往双城方向。下一站，台北小城。台北小城，来到休息啊，台北线上。这站台北小城，那附近有双城花市、双城国小、达观国中小，那车子路和花池、不老厨房、波波咖啡等等。下个站，玫瑰中国城。
城 Road Chinatown 玫瑰中国城玫瑰中国城。玫瑰中国城有中央公园。下一站是终点站双城，那双城这边有双安隧道。双城 Terminal Station 双城终点站相行总点站总站。对。可以下去，可以下去。刷红色出去，不要穿越轨道，回来往对面拉。刷红色出去，不要。车水，一班列车往14张第一靠位第26台，各位旅客请注意，客调查飞机14站飞到的天野台。对。这种，对啊。来这。你看那红色，做的不错。请选择模式，等待其他玩家加入。等待其他玩家加入。好，请选择挑战难度。一关。